又自偏又自演，練習虛假的聲線，在每天迎着笑面已演得老練。扮樂觀，扮大方，沉住氣投入虛偽中，無謂莽撞。融入可否算自欺？默默地在計算距離，誰又可打破自卑？有時摘下面具怕會退避，誰引力，誰掩飾，仍貌似主角入戲，合上心扉。當事實如被構造，默默地在計算企圖，當現實全是套路，用力摘下面具爆發憤怒，將幕後行動揭露，若不可告人化煙霧。靜靜悄悄默默命中，要靜靜悄悄默默護送，這作戰必須暗暗發功，Q 版特工。